我是虾皮的买家，这边有一个 Hitachi 硬盘500G，然后是2009年的7月，然后它是 Ultra Star， 它的那个马达坏掉了，然后现在听一下它启动的声音，马达坏掉了。马达坏掉了，这边好像那个转盘会好像转动的时候会切到这边。好像是运输途中撞坏啊。好，关一下机啊。好像没有办法关机啊，电脑没有办法关机啊。好，继续录好了。它这个盘片这样转，会不会不小心会坏掉？好，它就故障了。好，那个电脑可以关机了，然后我再开机一次。它就是前面转的话正常，然后那个磁头准备下去赌的时候，它那个磁片就好像歪掉大概是0.5公分这样，0.2公分或者是3公分，然后那个转的时候就偏掉了。偏掉的地方大概是这里啊。